中西鄉曉陽國小舉行一場真特殊的同學會，這場曉陽國小第一屆的校友在畢業50多年了後做會回來母校，還特別邀請當時的老師做會出席，說到以前在學校的讀書情形是大家美好的回憶。敬你老師好。欸，曉陽國小教室內面這些大聲向老師問起的學生到底是幾年級的學生，原来这是曉陽國小创校第一届校友，毕业五十几年了后，回来母校举办同学会。就是大家忽然想到讲要招同学会，有两个男生跟两个女生来找我，我就认真一直招一直招，已经毕业五十几年了，所以吼感觉讲今仔日吼会当办这个同学会哦，真正是足光荣、足荣幸的。大概在三个礼拜前，他们亲自到学校来找我接洽。那当时学校虽然活动很多，但是我们还是觉得说这个第一届的校友经过五十几年的重聚很不容易，那我们还是希望给他们一个很愉快的回忆，所以我们全校的同仁也都很认真的配合这个活动来举办。其中有很多校友里面有我自己的亲戚，包括叔叔啦、姑姑啦，他们亲自来。刚才看他们还暌违五十几年，大家都在一起聊天，也非常很感动，也很欣慰。老同学五十几年无见，重逢迄个瞬间，当初读册回忆全数拢回来了。迄时做伙经历的代志，敢若是昨才拄啊发生的同款。即届同学会，佫邀请当时上课老师做伙出席活动。还是认不出名字啦，名字不会忘记，连没有办法这么久了哈，记忆很点到到都变。哦，当然年纪都已经五十几年了，未上几年，公共还会有印象。同学会发起人吴素贞表示，因为这次时间上紧急，用了三礼拜时间才把这个老同学找回来。现在资讯已经很发达，一定常常把这个老同学找出来见面，也希望这次未赴参加的同学后一次可以做会出席。中华新闻杨宏武双西彩虹报道。